妇，林妹妹，我在大姐姐教我们做事，是我的尊严就不听你了啊！我跟无奈地做了一声，就出来了。哎，做这样的事，真是逼出了我一身汗来。哎，这么的事，闹了一整天，就是口头盈利，轻而且恩，这种故宫中的虚文着的，都把我淹死了。你就忘了放在娘娘身，今后还要你多多再发过文章，好用荣耀做你。自己营里说这些话，你不怕过不了天恩主德，说没了还没实现。林妹妹，你何苦当起我呢？比起了俺们思想中，我心也完了很严重。我谈我生在对面功夫家，而不是还是不外手举呀手。临近杀戮做官府，也不过顾了我这骨子手磨。羊羔美嘴包口腹，一步步填了我这泥沟分科。说来这富贵两个字，真是把人来糊涂。罢了，你再这样混说下去，就别人听见又当作奇花子心里话去也在讨好，吹到舅舅耳朵里，大家又不得心情了。好了好了，我们不谈这些了。林妹妹，我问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娘在乾官才做亲生母，你既要在这里，就老老实实做那房，就像那泥塘面在层层层。我去了娘你，我也去了，我去了。我也去。你呀，真正是我命中的母亲。马叔叔，你原来应该在真呀。好啊，好啊，兄弟林妹妹，老叔叔还让我去迎你。林丫头，来，妹妹快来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话到你撒眼睛不看见你们两个，恰是多在真意。哎，这个天是够来的了，你们也坐下歇歇吧。是，休了，到外面去看看乔子宽来了没有？好容易虽然我在把娘娘亲，不问自人不留情。如今孟家为乱去，大花园等着冷清清。哎，我放在小的天头，
在今晚来定来。你们听听，凤丫头这张巧嘴呀，真正叫人很有本事，爱有本事。凤丫头有能干，有为说话，倒也亏她上替老太太家过门。哎呀，我这个嘴呀，又要堵死了。林妹妹、宝妹妹，我还有一件好事要告诉你们呢。什么好事啊？老祖宗，我听你说了。好，你告诉他们吧。好嫂子，你快说呀！方才娘娘说，这大官人不是正为定亲用一天，就封起来不叫人进来，岂非不为了园中的金子，苦了命几百人都关进来子女？哎呀，这可好啊！大观园比我的菜好看，姐妹的句子真相当，从今是花儿飞香梨不知。我呢，老祖宗，难道在把我批判？哎呀，理解什么？你是有凄美从中同长，怎为得少了你的文思梦？从今我心怀一座木团曲，我姐妹们赶紧下去，牛是作画，有草春花，生菜米多滚看。宝妞，你和姐妹们一起回到园里来时，可不许他淘气呢。是，林妹妹，你可惜是哪一次好啊？是啊，刘丫头，你还是哪一次只管挑来？我爱在风里深深迎去来，我爱在农民地中有香。我了我的心意了，我也要叫你在这里治你，老祖宗。我爱那一群老鸟没人教，我爱那花布单上女儿郎，那园中一条缺金红小香，好与妹妹情来往。好，宝妞，那你就是永远吧？林丫头，你就是这小香棍。哎呀，还有我们的宝丫头呢？宝丫头，你还是哪一次啊？啊？老夫人，园中此事好风光，听听老祖宗好自好，宝丫头，那你算是很无缘吧？啊？谢老祖宗。老祖宗是在同生子生女的，宝妹妹，你自在这里就像自己家里一样，光有不用拘束。是啊，宝丫头，来。哎呀，宝丫头，你来了，我也想同我外甥女儿一样的同你。你往后搬到园里来时，少什么成色，只管我的姨妈奉弟弟去要。我们家里有的是皇上恩赐的，喜欢之吧你？说起这喜欢之话，我倒想起来了，老太太，我们在金陵早就听说，宝鸟一路宝菜，嘴里还下一块五彩金用的西施宝鸟来，如今到了府上，
还未曾细细地看过你。宝兄弟，能不能请我们上见上见？姨妈，宝姐姐请看。李太太，这配鸟可是八娘的命根子呢。莫说莫忘，心头很长。哎呀，这两句话和我宝丫头经书上的差不多呢。哦，宝姐姐经书上也有字，让我也上见上见。不过两句千里话罢了，没有什么好看的。好姐姐，你怎么看我的呢？我也要看。宝丫头，你就接他看看吧。林妹妹，来。不离不弃，芳龄永记。哎呀，我听在经书上的两句话和宝玉上的八股字，倒像是一对一。为了哈，小事才好了。好，我们回去吧。可以回去吧。哎呀，老子肚子来了一次，可以回去呀。老子肚子最好，老子肚子最好。林妹妹，林妹妹，林妹妹，林妹妹。小妹妹，你为我还去给你过离开，林妹妹。林妹妹，我与你让下并肩将去谈，我与你常年共守把兄妹。林妹妹，撕开元首三已经。我与你到新房脚步去滚起我哭来有怀母。哎呀，阿弥陀佛，这可开口了。他们都去了，你为什么不去呀？我在这里陪着你呀。我可不敢把老宝儿也陪母你。为什么？我不过是里边草，林草木，贵妇金锁配花牛。怪不得妹妹不理我呢。差女儿来活该是花牛，什么老日子，我可不喜欢。你这有何苦呢？杀了他，叫他亲手配生活。哦，你还要说这些话？我今天个礼业你可不知道。哎呀，宝娘，我是哪？哎，我今天可不找你。宝娘，你别闹，我可要闹了。你下次还要说这些话吗？